吃日本餐喽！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。俗话说，宁省黑他娘，不省日本城。这日本城是吃一次钱一次，越吃越爱吃。今天正好村子里在宰鱼，我们正来到日本城，做个铁板煎日本城吃。现在开始吃本城，加上面，再来点醋。好，来。反复搓揉，把上面的粘液给它搓下来。这个醋跟面，它容易把粘液带下来。把这面醋再洗干净了。朋友们，今天这雪是一场接一场的下，今天又下天雪了。我们今天做日本城，过天阴，再加羊、白酒、彻底的再给它清洗一遍，别人吃起来就放心了。再次加清水，把肠子洗得干干净净的，把铝板肠放过来，把里面的油脂给它撕掉。这铝板肠还是挺皮的，看这油，把上面的油脂给它撕一下，吃起来就不腻了。油脂撕干净，把油面的这边洗干净了，把板肠再喷过来，好了，板肠下锅焯水，放上葱姜，倒上料酒，这日本肠沫子炒，那炒偏一下吧。水焯好了，把它捞出来。锅中来点油，炒个汤水，冰糖放上。炒成枣红色，倒入开水，加上足量的开水，放下葱姜，把准备好的红曲米、丁香、白芷、草瓜、小茴香、桂皮、花椒、山楂、冰糖、鲜叶、八角放进去，加食盐调味，铝板上放进去，加点生抽、生香。火加上，把鱼板上蒸烂了。板肠卤好了，出锅。放上铁板煎日本城吃，把酒温上，平底锅倒点油，煎半场，
趁着蒜鸡煎着绿棒炒，快哉快哉。这绿棒炒煎一下，这香味一下就溢出来了。哦，今天这雪下的，来口酒，暖暖身子。本身煎好了，吃着。嗯，美得很。嗯，哎呀妈，这绿棒炒是摊子里面最好吃的。这绿棒炒筋道，越嚼越香，厚厚的，看。嗯。这东西太好吃了。趁着蒜筋吃着绿棒炒，美哉美哉。这绿棒炒嚼着有筋道，越嚼越香。这应该是鱼身上最好的一个部位，吃起来最香。吃着不过瘾，拿起来满嘴啃两嘴。
菜呢也不能吃，直接给老婆留着吧。